定会。说来有点儿，2块钱你骗了，是说不来，你还有手指甲或者自己，大麻药的，好的不？现在大麻药破坏不了。哎，一个，咱们来一个豆腐面。今天不用来这个。闹豆腐面。看到了吧？这帮有点啊。这玩意儿我本来少点儿，你这多万。还有啥？再放干210块啊！马上就要。你还现在要了？来，给我再弄个豆浆，弄个油饼夹，再做。弄个鸡蛋，我豆腐面我再拿个鸡蛋。不是的。豆腐和钱一付，钱一付。再拿个鸡蛋。咱再加油饼加菜，哪里弄个豆浆再做？我得现磨的豆浆吗？还是？给你多少加点儿？你磨那边啥叫豆浆？你要让啥不让人吃？不要过吧。总共咱这个白肉这是5个加菜嘛？那个3个油饼加菜嘛，2碗稀饭嘛，2个豆腐，3个还带个。哦，你对。3个油饼加菜，2个稀饭，2个豆腐面，1个鸡蛋嘛。还有个豆浆，我不讲我吃。3个油饼加菜，2豆腐面加稀饭。一个鸡蛋，1个豆浆。28。那年吃我记得多万，给包啊，往上起蛋，做一饭吃。吃饭咋做的？